银千百两，惆怅难言，浊酒几回酿。烟雨中小巷回廊，谁抚镜坐盘烟一字回堂。轻骑薄雪须一去离殇，雨翠落许过又何妨？依稀梦枕点亮，看迢迢年华又望见故乡。烟雨沾热杯梨花脏，戏子折袖深深诉过往。石板桥流淌岁月无情试错的仓皇，当年深藏江南的你依旧在心上。莺啼如常我情思量，连得半尺端详过平江。乌篷车摇晃玉兰烟烟，波光碎影旁，却再也寻不出那年你莞尔一笑时的模样。你说说，咱这花满楼地处三国交界，什么样人没有啊？我本以为可以见到各色英雄，结果呢？你看看平时那一个个来的，不是什么歪瓜裂枣，就是什么肥头大耳，那些都能看吗？哎，要说帅哥呀，还得看前朝，天下太平，百姓安居乐业，人长得自然也就帅气啊。我们民国一个个通婚，按说应该有很多混血儿吧？可是个个都是姐夫，没有一个赏心悦目的，气死宝宝了。姐妹们，你们有所不知，这男人啊分北雄南美，且听奴家细细道来。这北方汉子呀，虽然是糙了一点，但是他们带着一股子英气，昂首挺胸，永远都看起来特别的英武。这南方汉子呢，长相柔美，长相清秀，但是他们风姿绰约，其实啊都不错了。但是我们这个地方呢，北方汉子不到，南方汉子也不来，来的都是一些逃难的，哪来那么多英雄帅哥？不过这要说起来，咱们这花满楼也就赵琵琶长得还算可以。赵琵琶虽然平时看起来畏畏缩缩的，但是眉目之间还是有一点点清秀之气的。以前是大姐夫吗？确实有点。这赵琵琶笑起来，这还是很帅的。下联你就别犯花痴了。这赵琵琶浓眉大眼高鼻梁，一看就有胡人的血统。你们几个都没见过世面，当然觉得新鲜了。再加上来我们这里的人全都是歪瓜裂枣，你们当然觉得他好了。但是在我看来呀，也就姿色平平，中人之姿。还可以吧，最起码有才嘛，对吧？琵琶弹得还不错，应该还可以吧，就不叫大姐夫吧。给个棒槌当真。对呀。脑子有问题。真的觉得自己可帅了。也就算过得去。我说各位，想当年我吴小二在京城的时候，那也算得上是京城之草，都城之花，朝廷之小鲜肉，百官中之大帅哥呀！你们看我，哎呀，其实啊，小二长得还是不错的。你看啊，来，站好。如果说小二的眉毛要是能再浓一点的话，那就是双鹰展翅眉。你们知道吗？在京城啊，只有京城四少才有这样的眉毛呢。可惜，你说他干嘛？你就说说我不错在哪儿吧。
你们再看看小二的鼻子，如果能稍微再挺一点点的话，那就是通天碧玉鼻，燕北四杰才有那样的鼻子呢。哦，可惜。李莫愁，李大姐，您倒是说说我不错在哪儿啊？非要我说你不错在哪儿的话，还真是一个千古未解之谜呀。嘿，小二，过来，我告诉你，你好在哪儿啊？小二，你人品好呀，对不对？不要太在意长相这种事情嘛，乖啊。来，啊，好吃。嘿，哎，小二，过来过来，过来嘛！我告诉你，你哪儿好啊？快过来，来吃。小二啊，这人的长相呢是天生的，长得丑呢又不是你的错，对吧？别气馁，别泄气，勇敢的向前看。嘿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小二，小二，小二，我跟你说，哎，快去快去，去，快去！小二啊，我跟你说，其实啊，你呀不是最差的啊。你看啊，我看你看这么久都没有吐，说明你啊还是不错的。想当年我吴小二在京城的时候，那也是受很多人追捧的。你们竟然羞辱我到如此地步！哎，难不成是当年我在京城的时候，那些人看我位高权重，故意拍我马屁？你想多了，你想多了。哎，那帮女人太恶毒了。像我吴小二虽然没那么帅，但也不至于那么丑吧？我小二每天穿着身破衣服，在前台后途跑来跑去，哪还有一点点潇洒呢？哪还有一点点风姿呢？倘若让我穿上赵皮马那是锦绣之服，我也一定是英俊潇洒、风流倜傥的美男子。唉，我有很多话想跟大家说，但是想来想去，只有4个字：我很帅啊！哎，摄影师，摄影师，不要吐嘛，给个面子。嘿嘿，好尴尬。哎，哎，何总，何总，哎呀，连何总都跑了，你来说我是不是很帅？不理我行，你狠，哼！何总，何总，何总，哎哎，来，谁叫我？谁？我去，他妈哪个倒霉孩子？这你们能吃吗？我去！扭啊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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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扭啊扭。花姐开不开心？
那怎么？小哥哥，怎么了这是？锵锵锵锵锵锵！现在的我长得多么好看！啊！小快停下！发什么神经好看，多么好看！多么好看！怎么了这是？小二，哎，没事没事，何总刚刚说了，小二吃了毒蘑菇，毒蘑菇，这会儿估计正迷糊着呢。会不会死人啊？花姐，糟了，你要害死小二了，他要死了，怎么办？我看我们还是各回各家，各找各妈，该嫁人嫁人，该娶亲娶亲吧。西川，去厨房看一下还有没有毒蘑菇，给莫师喂2颗。花姐没用，何总说了，那蘑菇毒不死人。你个何胖子，你还真想毒死我啊？少说废话，这小孩怎么办呀？会不会死？光复会不会来查？会不会疯癫？要不我们把行李分了，各自回家，该娶亲娶亲，该嫁人嫁人。哎呀，花姐，别急别急啊！何总说了，这蘑菇顶多产生点幻觉，吃不死人。表面看起来跟常人也没什么差别，不过他的内心应该正在经历着一种与众不同的感觉。这小二没事？没事儿，跟正常人一样。一样啊。那还愣着干嘛？赶过去！哦，哎，慢着，西川，你一口一个何总说，何总说，何总人呢？他怕你骂他，不敢出来。哦，开工啦！哦，你过来，我问问你，这可是花满楼啊？是啊是啊，当真？当真，你看，牌匾上还写着呢，花满楼。废话，我要是认识字儿，我还问你呀？你什么人呢？唔識嘅喺度耍威風，唔要臉。来人，来啦！这位客官想必是从远道而来，带小生介绍几道当地的美食，让您宾至如归。废话少说。听说你们花满楼的姑娘夜明远播，去，给我招几个姑娘来陪酒。好嘞，客官请稍后，小生去就来。那个客人看上去飞扬跋扈，看上去像是军旅出身，不知道到我花满楼是想干什么。花姐休要担忧，
正所谓水来火挡，将来兵挡，兵来如山倒，兵去如抽丝。看来这毒性还没过去啊！唉，琵琶，快去给客人弹琴助兴。嘿嘿，哎，大爷，哎，慢用啊。花姐，这位客人，哎，正所谓落花有意，流水无情，借酒浇愁，愁更愁。哎，这位客官是想要花满楼的姑娘陪酒助兴。吓我一跳，这还不容易？我们花满楼的姑娘免费，这酒钱啊，却是一文都少不得。姑娘们何在？来了来了来了！你这是召唤神龙呢，还是召唤五鬼运财呀？来客人了，趁店里空，你们谁去啊？哇，好有型啊！几位姐姐请自重，待我慢慢给你们介绍。这位客官言辞无礼，态度倨傲，以我看来不是高官就是富豪，各位姐姐好好伺候。你说什么就是什么？你们谁去啊？想往里面瞅，在京城哪个达官贵人没有见过？这达官贵人讲是套路，摆的是谱子，不懂套路不会摆谱，那叫丢脸跌份。要说这套路和摆谱，这花满楼应该没人敢跟我比吧？这里莫愁，不知轻重，恐怕要吃亏呀。好帅啊！好帅，太有型了。说不清道不明这纠缠，有几处雨那雪花飘，惶惶终日思，浮生半梦，如今我却红